五明就是一个菩萨了，他呢要自我充实，为了弘法利生嘛，所以他必须要具备这5个项目。欢迎收听菩提麻瓜，我是小编阿若，我是林世敏林老师。欢迎收听菩提麻瓜。那本次的主题是什么是五明？他们为什么是菩萨自我充实的智能？那就是五明呢，是这个老师发给我的题目我们直接把这讲出来，应该是没差啦。然后就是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就想说，就是之前已经，因为如果大家有在听菩提麻瓜的话，就会发现说之前有讲过6度，然后也说是菩萨的必修科目。那我这个麻瓜看到的时候就想说，到底菩萨是要修多少科目？对，那关于6度跟五明的关系，我们这集结尾的时候会请老师来详解一下。那我们就先来讲五明是什么东西。五明呢，就是有声明、工巧明、医方明、音明和内明，就是这5个明所组成的。讲五明呢，先了解什么叫明。那么明呢，有学科科目的意思。那明呢，也有呢智慧的意思，也有呢智能。所谓智能就是呢知识还有技能，那么呢这些含义。那么五明就是一个菩萨了，他呢要自我充实，因为他为了弘法利生嘛，对不对？所以他必须要具备有这5个项目：学科、智慧、智能的修养，他要自我充实。这样子的话，他去度众生，胸有成竹，那么呢就会怎么样子？事半功倍。那么呢，我们第一个就先来呢介绍呢，那什么叫声明？声呢，字面上就是声音呢，其实呢，它不只是声音，它涵盖了文字的啊。我们现在常讲说语文呢，有声音的，没有声音的，这些都是符号。那么符号是表达我们的意识这样的一个工具。那你既然要弘法要利生，是不是要假借这些工具，使用这些工具？对，那么呢在声音上来讲，那么佛教里面呢，它有梵拜，就是那个念经的赞颂。那么呢有佛教的音乐，因为这些可以感化人心，这些呢也可以呢让众生呢感动，让他们呢深入到佛法的这种境界里面来。就是语言，对，或是这种呢音乐，声音，这是声音。那么呢，在文字方面呢，你想想看，一个菩萨要不要在文字方面呢，要去加强，要去充实呢？如果你这个文字的能力，就是语言能力不够，你如何去度美国人？如果你英文不行 ，OK， 你日文不行，你要想去读佛教大学，你想要去接引一个日本人，你也没有办法。那么再说唐三藏啊、法显啊，他们这些过去的高僧，为什么要历经呢千辛万苦到印度呢去取经呢？这是因为呢以前是梵文，那么中国人看不懂，所以必须这些人呢，这些大师级的出家人，他们呢千辛万苦的带回来，然后呢又加以翻译，这种呢你就可以凸显所谓的声明的重要性啊。所以呢菩萨呢他可以说要精通呢各种的语言呢。我知道呢在我们这个人类了有的人呢可以精通10几国的近20国的语文，那当然是天才了。那我们来讲呢，像我呢只精通了，不能讲精通了太不谦虚了，精通了北京话啊，比如说呢这个台湾话，英文就不行了。跟孙女儿呢，她现在在美国，跟她讲呢，她讲不太通了。据说口音太重。不是，就是呢，你没有机会去练习了。所以
要到美国去弘法，你就必须要精通英文，对不对？比如说你要到现在在台湾有很多原住民的部落，如果你能够精通他们的语言，比如说阿美族的、布农族的，对不对？你用他们的母语去跟他传教，我相信他们会有一种亲切感，那就很容易受到感化，很愿意听你呢到底讲些什么东西。我想呢，这个就是凸显了声明它的重要性。那在这里呢，林老师要自我呢稍微呢吹嘘一下譬如说我做的佛曲也是了解到声明的重要性对不对？譬如说我们在这个节目里面，有时候我就放一段我自己做的曲，还有我做的词，对不对？那为什么要增加它的效果？所以一个好的音乐，比如说那个基督教他们的奇异恩典，对不对？那我听了我都感动下泪了，不要说他们基督徒了。那么我们佛教里面，譬如说你听那个三宝歌，那听呢很多的他们有人写的那个普门品的寄颂，或是佛经之类的，不是我写的那个了。我自己认为我那个很好，可是我听现在流传在这个语音这个平台上的这些普门品的音乐，我每一次跟我太太听呢，都感动下泪的。所以声音呢，绝对能够感动到我们内心最深处的那一块。所以呢，我了解到菩萨要做一个很称职的、非常受欢迎的菩萨，一定是精通声明的。现在也蛮多那个新兴的，应该说比较年轻人的佛教徒，然后创作很多新兴的佛教歌曲。这个是非常可喜的现象比如说我呢不自量力，我音乐曾经0分，但是呢，我认为说我这音乐如果不好听也没有关系，大家不听就算了。可能我呢乱枪打鸟，我现在做70首，可能里面真的有1、2首大家很喜欢，对不对？那这样辗转相传，弄不好有一天真的变成佛教的名曲。这些呢开玩笑，我们的题目呢也不要说呢太严肃，对不对？对，老师做的佛曲都可以在那个 YouTube 频道听。谢谢你的鼓励老师，可是我很好奇，就是像之前韩国啊，有年轻人他们把那个佛曲跟 DJ 的音乐结合在一起，然后平常就有在听电音的人就觉得说很新潮就是跟佛经做结合。可是有比较就是资深的佛教徒就觉得说怎么可以乱搞。是，你说得好，我很不幸的我是属于后面这一派。是哦，对，我就是不喜欢呢把那个佛曲呢变成了蹦蹦跳跳的，有没有？或是那个绕口舌了，那种叫什么东西？饶舌。对，饶舌那种音乐我不太喜欢。我是可能是因为我就是老人了，所以我希望那个佛曲呢，那种梵乐呢，它就是有一种基本的元素，就是虔诚。我认为这个佛教音乐呢，除了娱乐消遣以外，我认为它就是一种自我呢能够沉潜，是一种修养。了解。因为我是属于觉得那很酷的一派。第二点，我们再来讲到所谓的工巧民。是工巧民，有人认为说，有人把它翻译叫做工业民呢。工巧呢，它的意思就是呢，用简单一句话，百工技艺的。百工在水泥匠的什么东西呢？古人讲的百工技艺，其实呢，它涵盖的范围很广。譬如说现在的科学、现在的物理、现在的化学、几何，这些呢都可以涵盖在这个工巧民。这什么意思？菩萨为什么要去充实这个工巧呢？比如举个例子，我呢算是很笨了，家里的水龙头坏掉了，我不会怎么去装潢这个房子，我也不会。水电。对。那么呢，这个工巧民涵盖了，譬如说室内设计，一个房子的那种建筑的构图，对不对？还有呢，就是呢，比如说种花，它的技巧，怎么样去改造基因，对不对？这些呢都在工巧民里面。你想
一个菩萨如果具有这些精通这些的技艺，他去到哪里可以怎么样去帮忙？有些阿公阿婆，对不对？他们抽水马桶坏了，你可以去帮他修，对不对？修完以后，他会泡一杯茶，谢谢谢谢，你趁机跟他讲一段佛法，你讲是不是呢？很容易就弘法利生了。所以，大家不要奇怪，哎呦，菩萨呢应该钻研在打坐念经，对不对？干嘛呢？干嘛要去搞这些有的没的啊？学这些百工技艺有什么用？那不是工人在搞的吗？不是，这里面涵盖我们生活的所有的层面呢。那跟很多人，这个很多人就是社会人士，我们佛教徒都是怎么样？都是息息相关的。这在工巧明。是。第三点呢，我们说呢，它呢有所谓的这个阴明。阴明呢，简单说了哈，就是东方的印度的理哲学逻辑啦。我们晓得，我们学过西洋逻辑的话，所谓的三段论呢，我们看起来很好大前提、小前提，对不对？那么呢，所谓的结论比如说我们举一个例子啦，那么呢，凡是人都会死，那我林世明是人，所以林世明一定会死。这样的推论，我们的大家都觉得不错。那么印度人，包括我们佛典的佛经里面呢，那么所采用的这些阴明，印度的理哲学呢，比西洋的理哲学呢还要严谨。还要再严谨。就是呢，他在推论啊，在论证的时候呢，还更加保险，更加呢万无一失了。那么在这里呢，稍微呢也跟大家透露一点呢，现在大家在讲说呢它不合逻辑和不合逻辑，常常都误用了。逻辑在干嘛呢？逻辑是在讲究推论的过程啊，你运用正确的推论的方法，推论的过程，那么所得到的正确的结论，他在看的是你论证的过程有没有正确。那么现在大家呢，常常用的时候呢，有时候失去了它这样的一个定义了，这是我个人一种感觉。那么一个菩萨，你有没有发现佛典上所有的这些呢论述，这些论证很不容易被辩驳，就是辩倒了。我从国中、高中到大学，跟很多人交过手，就是辩论了，从来没有输过。不是我林世明厉害，我有什么厉害呢？对不对？是佛教的他这些呢，比如说经典里面的论述，都有非常严谨的那个阴明的基础在这里面，所以你辩他不倒。佛典这些道理像那个不倒翁呢，你看好像是把它驳倒了，其实他又爬起来。你怎么样去推，哪一个方向推，你都驳他不倒。这不得不感谢所有的佛学的这些基础，都是建立在非常严谨的阴明的这样的一个基础上的。所以做一个菩萨，他要跟所谓的很多的外道，我们讲过了，外道我们没有轻视他，外道就是跟我们的主张不一样。所谓的外就是呢，他是心外求法，他认为幸福快乐是别人给他的，从外面来的。佛教不是，认为幸福快乐是自觉的，自己发觉，那么自己去觉悟的。那么这种呢，菩萨必须要学所谓的阴明。他有了阴明以后，他可以说呢，百变不输，而且百病不倒，这才能真正的弘扬正信的佛法了。那么第四点，我们讲到所谓的依明，一方明。依呢，有人说呢，就是一方明，简称就是依明，就是呢，做一个菩萨，你要具备医学的常识，比如说对医药，对不对？对医术，你都应该有所涉猎，那么最好是有所精通。那么呢，你想想看，中国的偏却啦，中国的华佗啦，对不对？他们都是一代的名医啦、神医啦，他们就可以呢药到啦、病除啦，
那么呢，可以说呢，妙手能够回春。你想想看，一个菩萨如果能够真正做到这样的话，那么呢，所有的这个百姓，尤其离犯呢，那些绝症的，那么呢，疑难杂症的，那都跪倒在你的前面，愿意当你的徒弟吗？你所说的佛法，他们不是很容易就能够接受吗？可惜了哈。佛教常常讲到这医药里面来的时候呢，常常呢怎么样子？常常就说呢，哎呀，他吞了一个什么什么药丸，药丸，药丸呢，像道教讲的这样，吃那个灰啊就可以好了。其实佛教呢，他是认为做一个菩萨，不要讲那些什么吃那个香灰啊，或是呢，无来有的就有一个什么什么药丸，你吞下去就好了。佛教是希望这些菩萨，包括我们想要度化众生、弘扬佛法的人，也应该要具备现在讲做医学的常识，对不对？这些医学常识可以自救，而且可以去救人。但是呢，我们要注意，我们要谨守我们自己的本分，我们不能够呢超越了到我们的自己的这样的一个范围，那么去触犯的所谓什么医药法，那么政府会给你开罚的。OK， 你不能呢，现在只是说你要具备正确的这样的医学的常识的观念的。对对对，那么呢，菩萨也可以当医生啊，你去读医学院，对不对？你就可以堂堂正正的、正正规规的怎么样子去当医生哦，或是你去读那个护理学校，你当护士，这个呢都是属于在这个医方面所谓的医民这个区块里面了。了解。底下最后一个就所谓的内民，那么内民呢，就是佛学常识，佛学的修养了。那么这个内民呢，其实就是说呢，如果要讲的比较精准一点呢，就是说他强的是说，每一个菩萨不只是要懂这些佛学，而且要有实际的功夫，最好是自己能够明心见性的，就是你整个通了，你自己整个能够觉悟。所以菩萨在利用呢很多的工具也好，常识技能来弘法利生的时候，最重要的自己要充实自己的佛学，对不对？自己要开发自己的心，能够明心见性。因为明心见性以后，你讲出来的才不会荒腔走板，你才不会去贻误众生啊。所以呢，我们在这个佛学的这中间的时候，你就要注意到了，这个佛学呢不好念，对不对？所以我们刚刚讲到呢，必须要把它弄成呢中文。那么以前的文字，现代人呢看起来很吃力，所以像我林老师来讲，我就不自量力，我去给他改写所谓的现代人读经，有25册，这里面涵盖了心经、金刚经、六祖坛经、楞严经，对不对？那么呢，八大人觉经、42章经这些呢，你容易看得懂，可是含义又非常的深奥，非常的呢这样的普及。那么就是说呢，无所不包了。42章经呢，就是什么样把它集合起来的。八大人觉也是一样，里面涵盖的意义呢，非常的深远。所以呢，内民大家都应该要自己来自我充实。如果你没有自我充实，你想想看，林老师的我就不能写出那个佛教的精神与特色，因为你没有内民，你没有佛学的知识，你没有佛学的基础，你怎么去呢写书呢？对不对？所以呢，做一个菩萨，自然而然的要深入经典，要好好的去研读佛学。
好，那我们现在把五名就全部都了解了嘛？那我们就可以来，我想问一些问题哈，就是老师，我们说五名是菩萨要学的东西，要必修的科目，可是他的菩萨是指拜的那个菩萨，还是说我们就是有人修行，人类修行成菩萨的这种状态啊 OK， 这个我们过去常常讲说呢，泥菩萨过江啊，自身难保。那可能就是呢，坐在那边被人家礼拜的那些木雕啊、泥塑的这些了。菩萨是在人间的，任何人只要发个心，我要弘法利生，那么他自己呢，能够具有那种悲跟智这样的修养，这样的人呢，就是一个发心的菩萨。然后随着你的功力的这样的一种呢增厚、增深、加深，对不对？你的道行越来越深，境界的越来越高，到最后呢，你就可以成佛。所以我们呢晓得，佛是一个最高的觉悟的境界了，人格最圆满了。可是他还要从底下的菩萨做起。既然从底下的菩萨做起，就要好好的来充实我们今天讲的五明。这五明跟六度有什么样的关系呢？五明是自我充实的学识、知识、技能，对不对？而六度呢是实践，我们可以这样讲，把这五明透过实际的行动来实践，那就是这样真正的去实践的六度了。对，譬如说呢，你这五明拿来就是要去度化众生呢，去替人家看病，替他呢能够解除病痛，对不对？你改写佛经，让他能够读得懂，那你做佛曲，让他能够怡情悦性，对不对？这不就全部都是布施吗？对不对？那么你呢，有了这些学识技能以后，你在弘法那个度生的时候，你就不会惶恐，你不会不安，就是一种禅定的功夫啊，对不对？禅定就是什么样？面对什么样的困境，心不动，能够呢心平气和的、神闲气定的来怎么样来把它处理。所以五明基础打得更那个深厚，能够呢更扎实的人，他实行六度起来就安稳，就顺手，可以这样讲的。所以五明比较像是充实这个知识库，然后六度就是实施这样实践。从这里我们可以知道了，做一个菩萨不只是理论这方面要充实，那么实际的技巧这些技艺你也要去磨练，最后你要真正把它拿来利益众生，要不然你学的这些东西有什么用呢？过去我就有学生，他读医学院了，他要出家了。我说你出家，你应该跟你的师父这样说师父，我呢，当我把佛学都能够充实完毕以后，我希望再回去当医生。可是呢，我这个学生呢，他不赞成。他说我出家了，就是不要去当医生赚钱了。我说当医生不一定是赚钱了，对不对？医生呢，照样可以去弘法利生的。尤其你具有这样的才能，你想10000个人也找不到一个人有资格去当医生了，是不是？你好不容易有医生的执照，你今天出家了，又有弘法师父的执照，对不对？这两个结合起来，你不就是一个非常杰出的菩萨了吗？你不就可以为佛教呢争取更多的荣誉，更为佛教呢为众生能够做更多的事情了吗？可惜呢，他没有听进所以呢，我们常讲，看到六度，我们想到菩萨的勇往直前，他的实践力行；看到佛教的这五明，我们就知道呢，要怎么样，基础要打得深，对不对？那么要理论跟实际要合一，这样子的话，才是真正一个能够发光散热的菩萨。他走在这个菩萨的道路上，
才能够真正的利益众生，能够为佛教、为众生真正的有所帮助。好。老师，那这个人间的活菩萨就一定要会各种各样的东西吗？因为这个五明，当然啦，这个五明是超级多不同的这个种类，而且现在人感觉会比较倾向就是发展一个专精的专业就好。比如说你是，非常好，对啊，比如说你是医生，你就专心做医生，你就不要去做水电或绘画之类的。我在这边稍微给他转个弯一下了。是，菩萨必须要具五明呐。像比如说现在台湾大学呢，比如说有100个科系了，对不对？你要做一间大学，你就有100个科系，可是你这100个科系中间，可能你闻名于世间，让这些新兴的学子愿意去投靠、去考进你这个地方，可能有2、3个特别杰出的科系，也不一定。明星科系。同样的，这五明虽然是菩萨必须要修的，可是因为每个人的性相不同、资质不同、兴趣不同，所以你刚刚讲的这五明中间，可能他精通里面的1明或是2明，也应该是这样。因为如果是以凡夫来讲呢，凡夫的菩萨不可能5样都精通啊，对不对？可是呢，很难啊。如果那种所谓的天才级的，对不对？他可能可以通个3个、4个，那已经接近了。像佛那种境界的人，他可能呢5者俱通。那这个呢，我认为说呢不冲突。虽然说菩萨要修这五明，可是我们可以精通其中的1、2明。对不对？那其他有其他的菩萨来辅导、来奉献、来努力，对，大家携手合作，那就是一个呢非常圆满的弘法利生的事业了。虽然说就是五明是菩萨的这个必修科目，但是老实说，这五明就是修习这五明的话，跟就是现在的人身处在社会里面有什么关联吗 ？OK， 这样子啦，我们简单的哈。这个有点算是题外话了比如说你精通声明，是你可以做一个翻译家，你可以做一个外交家，语文程度很好。像我呢，声明虽然不是很通，但是我呢就可以写70本的佛教的书，对不对？语言文字，对不对？所以呢，学声明，你呢也可以当做一种职业。第二种呢，工巧明。你可以呢100工技艺你都通了，你可以做建筑师，对不对？你也可以做呢水电工人，你可以做呢装潢的，是不是？所以对你实际上的生活也有帮助。如果你精通那个医方明，对不对？这医学的常识，对不对？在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无论是自我的保健，对不对？家人健康的维护，对不对？都有帮助。是。那么你要是懂得英明的话，跟人家谈论的时候，跟人家辩论的时候，可以立于不败之地。真的，有的人在讲话的时候呢，漏洞百出。那么呢，懂英明的人，他就会找出你的缺口在哪里。他自己是建立在非常严谨的逻辑的，那么法则的，所谓的理哲学上的，所以他呢不会被你呢辩驳。但是呢，你自己如果有漏洞，那么就可能百辩百输。这是关于这个英明的内明。做一个佛教徒，不要说你要想去度化众生了，你对佛学的概论，你对佛典，你不应该要好好的去静下心来研读吗？对不对？现在呢，学佛的很多，你在某一个经典，某一个金句，你有不懂的话，都可以怎么样子去向人家讨教。我们这个学佛的人呢，常常有一点就是呢，常常觉得自己的领略最好了，觉得自己的境界最高，自己的解释最对。那么这样子呢，如果说自己呢刚愎自用，或是贡高我慢不愿意去不耻下问，永远在佛学的这个区块
就不会再增进了。是嗯，题外话啦。是我年轻的时候也以为我自己最了不起，现在年老了常常觉得呢，这样的观念是错的。哦，好了解。那感觉就是五明听起来像是各种学派的划分啊。五明通了以后，真正通了，养家活口没有问题，嗯对不对啊？在日常生活里面都用得着啊，因为这五明涵盖了世间法，也涵盖了出世间法，所以一个人不但在世俗里面可以好好的过日子，对于明心见性，对不对？将来能够得到解脱自在，两者都涵盖在里面了。所以学五明，在人间出社会，能够证悟那种呢，所谓佛教里面的明心见性，都有它不可或缺的必要性。好，那这集就录到这里了吗？感恩呐、好，希望大家都能好好的注意到佛教的五明。没错，希望大家能听得懂，能用轻松的心听懂这个五明的意思。这样，谢谢，好，那我们这一集就差不多录到这里。谢谢，好，那感谢李老师，我们谢谢下集再见，感恩。拜拜。心